萨克斯，你能带我一块去海吗？你别瞎打呀，要不会游泳。打有了。哎呀嘞，这就是海贼呀，真武夫人呀。我们是山贼，这我来四通水。对不起，水刚好卖完了。那这群草不好的是什么？要不散会，我在那还有一杯。谢谢。哎呀，撒鱼喽！啊，娘嘞！哗啦啦啦啦，我要发芽。一杯水，你看不起谁呀？我可是自888的男人。哎呀，地板上这么点水呀、啊，有没有个抹布？我抹吧。让你打扫个狗，一群窝囊废。查查，你没事吧？是什么事？太丢人了！我再也不跟你这些窝囊废一块耍了。啊，手变长了！耶，香蕉果实，你吃了就变成香蕉人了，这辈子也不能游泳了。啊！你给我住手！什么撇子、啊！你这个听见扎实的不赖、啊。别哥了！啊，住手！哎嗨，老妹儿挺带劲儿呀。别哥，我能是你？别过来！哟，这不是山贼猫吗？住手！天下武功，唯快不破。伤我泼水没有关系，但我不能原谅伤害我朋友的家伙。走了。哎，真麻烦呀！别过来！哎，还毁了，路飞都撞走了，怎么办？小草包，你怎么敢得罪我山贼王的啊？你操吧，你操吧，你个老操吧！啥一撇子？下一批的住小克斯，别害怕，我来了。小克斯，你胳膊呢？一只胳膊而已啊，有意思。小克斯，带我一块去海吧！我才不带你走嘞！不，以前我会成为海王的。你想超越我吗？不错，这个帽子送给你了。再见啊，路飞。别叫打！别嘞，别嘞，别嘞，别嘞！是会不会演的有点太过了？好戏才刚开始。抖音。